嗨，大家！今天呢，我跟六一呢准备要去日月潭。我们听说呢，那里有一个很像可以划船的地方。那六一呢，现在在研究客运要怎么从台中高铁冲去日月潭。其实我蛮期待的，很久没有跟六一出来玩了。不过希望今天可以顺利的玩到那个泛舟，还蛮期待的。你想玩泛舟吗？它是独木舟哎，这样没有很刺激。不过听说会湿掉。那你有带衣服吗？没有啊，就这样喽。后面有超级多人的哎，我不知道挤不挤得上这班车，希望挤得上。哎，日月潭来了！哇，那结果阿芬还在买东西，导演。12个站的100个，你就要喝牛奶吗？我没有，幸好我那时候没有跟你说我要跟你赌，我会死在荧幕上哎。大家真的很捧场哎，才发布15个小时，大家就帮我们按赞，超级感谢。他现在还在回留言，让他逃过一劫，不然如果真的破100个赞，他就答应你们的话，他真的是呕吐一整集，真的哎，可能比我吃芋头还惨。对，我一定会，我会捏着鼻子喝。那也是有喝啊，不然我们拍一集吧。这样。73块耶，很便宜吧？我睡好久哦。我头超晕的。我睡得很爽。我们刚一下车啊，就有那个穿蓝色衣服的背心拦截我们，他就一直跟我们介绍说要怎么去码头，然后要坐船干嘛干嘛的。对，然后后来我们有发现，他们在讲解之后啊，他们就说，因为我们要去的那个独木船，好像到4点而已，他现在已经3点了，所以他就建议我们先不要去那里。对，我们的那个目的直接被打爆。告诉你，我一定要做到。记得就是这条很热闹的样子啊。你的印象就是这条吗？对啊，我一直闻到那种牛舌饼的味道。真的，好香哦！找一下，我们2个到现在都还没吃饭。哦，在这里。错，是红茶蛋卷。哎，1号码头。哇，1黑1白耶。对啊，你看后面都是山，有山有水，而且这个的海是绿色的，绿色的海。我第一次来日月潭的这个地方。哦，是哦。就是我们本来不是都是直接骑车来吗？对。他今天是坐大众运输，然后直接把我们载到一个不知名的地方，就这里叫做水社码头。我们现在有点问号满天飞。对，我们现在有点像第一次来的人，我不知道要怎么走，然后一直问人。现在都是要找一个船，然后我们要那个船呢，就是它有一个通关密语，他就说你一定要找穿蓝色衣服的，对，就他们整个系列都是穿蓝色衣服的工作人员。对。我们现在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一定要从这个水社这里搭到玄光寺，然后再从这里再搭来这里。对，因为它的箭头它没有这样反向的，所以我一定要经过这里才可以到这里。然后我们要独木舟是在这里。对。那但是我们现在呢，人在这个船上，然后还在等开船，所以我们现在想到一个问题，现在如果我们从这里，然后来到这里的话，可能还要再等。对，现在的时间已经是3点15分了。对。所以如果我们要从这里再到这里的话，势必还要再等船。没错。所以他才会跟我们说，该不会就不要打了？我可能搭不到了。对，现在他有点预足了。QQ。这样的话，下次要开车来比较方便。对啊。我们现在走出来外面了，我这个帽子，耶，有链子。你还有戴链子。然后就捡帽子喽。多好。我链子嘞？这里啊。好。我发现外面比里面还亮哎，我有点怕怕的。我现在下面就是海，你们看，
所以我等下手只要一松，或者是相机螺丝一松，你们就拜拜了。对啊。我们就必须要在海里相见了。哦，我真的会怕。你说害怕掉下去吗？他说他小时候掉到水里面，然后溺水，他从此不敢游泳。真的。我说他活到20几岁啊，他连闭气在水里闭气都是去年才学会的。我小的游泳课都被上了。我小就有游泳课。对啊。哦，好凉哦。有买到票了吗？还是被我买到喽。我那么怕水，等下会不会下去就变那个一个石蜡？要怎么走啊？他说直走左转，找蓝白色帐篷，跟他喜安内啦。这里很多人呢，超级哎！我还以为没有很热闹，在我的印象中好像还好。就是因为我们都是平日吧。结果今天人超多的，今天是连假最后一天，你看，现在有点小挤，小拥挤。我现在要先找到蓝色帐篷。对，我们要先去解任务了。等一下再来逛老街，先去找帐篷。我们现在已经成功的买到票，然后也找到那个蓝色帐篷。现在我们要准备上独木舟了，但是在这之前呢，相机没办法带上去。可以啦。我怕它掉到水里面。我们用手机跟 GoPro。没啦。又不是你的。好，相机看水呀。相机还好吧？哎呀，我们要放进去了，跟相机说拜拜吧。走吧，相机走吧。你不要在这里滑得很厉害，然后下水就爆了。我觉得我下水一定会爆啊。现在我们要找船。对。我们要做的是至少。他很害怕。那你要坐前面了。对呀。会被淋着，跟小狗一样。屁股会湿掉哦。好，来拿奖。拿奖。对了，我放你们出去喽。好。我们被推走了，你要负责滑哦。好啊，交给我。好酷哦！你不要把我滑到掉水，你不要乱喷啊！喂，你不要泼水。不然怎么滑？辛苦的611在那里划船。你还不好意思哎。我们可以过去吗？好，我们走进那里好了。去缆车那里。好。Go go！ 我们的目标现在在那边。这边，我们要去缆车的地方。好，走吧。左。耶！左，哎，你根本没在滑。傻眼。还是你现在远距离跟他们打个招呼。嗨。嗨。OK， 没有人理我。非常好，就是这么人情冷暖。要不要露一下你的脸？我在这里啊，在这里啊，看不到你呀、我们要回家去喽 ，Go！ 哎，回家滑得很快。我已经找到方法了，我要用一个扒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桨越出去，步伐越大。对，有没有？有没有感觉了？我现在滑起来有风哎。对啊，这个步伐越来越大嘞，哦，对，打架了。
票原本是300，是那个人帮我们打折变200。对，因为那时候已经太晚了，对啊，几乎没什么人要打了。对。对，然后之后去那里玩独木舟，独木舟一个人在300。嗯。对，只是我们这样子太晚去很不划算。哦，对啦，是没错，是我们的问题。对，是我们的问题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结束啦。你觉得好玩吗？还不错啊。那你下次还要这样子吗？不要。下次要换地方玩了。我们下一班要去嘉义了。对啊，好累。OK， 那今天影片结束了，大家还喜欢我们的旅游影片吗？如果喜欢的话，再麻烦留言跟我们说，我们很久才尝试一次。对啊。啊，那我们就后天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